叶锦轩，你做出了佛跳墙这等美味，值得嘉奖。小女子只有一个愿望。哦，叶锦轩的身份已经被人顶替，我不想再用回这个名字了。那朕应该如何帮你解决这个问题呢？皇上，我去世的母亲曾为我取名佳瑶，请皇上允许我以叶佳瑶这个名字恢复女儿身。叶佳瑶，听起来也有着美味佳肴的寓意啊。看来你的母亲早就看出你会成为一名出色的主厨。好，以后你就叫叶佳瑶。谢皇上。春雨呀，皇上，不如朕现在就把叶佳瑶赐婚给你，你意下如何呀？啊！怎么这么突然啊！一眨眼我就要2婚了，而且又是个夏春雨。谢皇上。春雨啊，咱们带兵打仗的人呢，讲究兵贵神速，明天就是良辰吉日，你赶紧带上聘礼去天上去下聘吧。好。天，这也太快了吧！阳光照在屋檐，洒满房间。睁开双眼，早餐放在枕边。早前升起炊烟，星火点点，手边花万千，化作如你笑颜的香甜。老人说爱是柴米油盐，每一天都要见面。洒下雪花般漂亮，慢慢溶解。花开了冬天，过庆年过后要跨年，别再用悲伤来勾牵，调配出哀愁喜乐等待机缘，饮出苦辣酸甜，就让爱穿梭时间，跨越界限，你在身边，停止我的思念，眼前色香味鲜，两样俱全，感动在世间，你我心照不宣，也许终有一天，花落里面，过往画面在我脑海浮现，几片欢喜音乐与烧情意绵绵，在柴米油盐编织爱恋的诗篇。本人请。又不务正业了。为了大瑶瑶，观众老爷，点个追番吧。月下的彩色玻璃，这是谁家举行订婚礼啊？哎呀，皇上赐婚琉璃郡主给李瑶了。瞎说，是皇上赐婚晋安侯世子给李瑶了。世子爷不是男的吗？我听说世子爷原来是个女的，这么多年来一直女扮男装。正在花木兰呢。李瑶才是女人，现在叫叶佳瑶。你凭什么说李瑶是女的？小兄弟，造谣可是要坐牢的。看来这圣旨没谣言的速度快呀。这个下聘的队伍都快到家门口了，怎么还不见姚哥下来啊？什么姚哥？现在是姚姐。哦，不对，是世子妃。不会是太开心晕过去了吧？啊，不行，我得上去看看。不行，你不能上去。完蛋了，一宿没睡着，我还没有享受一天从天上举起自由，就要嫁进晋安侯府了。对了，婆媳关系怎么搞呀？肯定还有宠生孩子的。古代的妻子肯定是要生1胎，然后生2胎，接着生3胎。不要啊！而且，真要结了婚，我就必须留下来陪他一辈子。可是，万一以后还有机会能离开这里，那我还要不要走啊？不行，
生孩子，我不要婆媳大战。等等，今天我可以穿女装了。世子爷，都准备妥当了。哎，来，小心点，小心点啊！瑶瑶呢？还在房间里呢。哦，给世子爷。瑶瑶，嗨，我们进屋说。没想到他居然还留着这些东西。你害怕是吗？还记得我帮你吸出蛇毒那次吗？虽然当时自己意外中毒，但你却在大晚上一个人跑到深山里替我采回了半边莲解毒。在山寨时，我曾经不想承认，但真的分开过一次之后，我就再也没办法放手。无论以后还会发生什么事，我夏春雨都一定会让你幸福的过一辈子。可是，目前我想以事业为重。嫁给我也不会影响你经营天上居的。天上居地契持有人。怎么是我？这天上居，我早就从李掌柜手中买下来了。这算是我准备的一份聘礼吧。就算你忽然给我这个，我可要事先说好。我还没想要二胎呀！还没结婚，就已经想这么远了吗？你该不会连孩子的名字都取好了吧？世子爷，大家都等着举行订婚礼呢。我们快出去吧。你搞清楚啊，喂！我不是真的想和你结婚，只是皇帝赐婚，我勉为其难答应而已啊。好。哎，怎么还不出来呀？让皇帝去那么久。没想到李主厨是如此漂亮的大美女啊！今日有2件事要宣布，一是天上居的地契，我已经作为聘礼交给了这里的主厨叶佳瑶，从此之后，他就是这天上居的新掌柜。第2件事，便是我奉皇上赐婚谕旨，前来天上居下聘这儿的新掌柜叶佳瑶。今日双喜临门，也请大家沾沾喜气，一起在天上居吃个定亲宴吧。今后我作为掌柜，还将继续经营天上居。怎么了？我好像看到小景了。啊？
叶掌柜的定亲宴，大家要使出全力，拿出真本事做菜。好。总算都找我好了。纯玉哥，我们也来喝喜了。刚才人多且杂，我只好带着琉璃晚点来了。你俩来的刚刚好，今天我们一直忙着招呼，也没怎么吃，正好大家一起开小灶。哇，太好了，要好吃的！慢点。柴米油盐，让我们细节多一点。苦辣甜咸，冷与热在等待彼此成全。今天的你同样新鲜。大家快吃吧。辛苦大嫂了。哪里，我完全不辛苦，今天全靠大家掌勺，我呀根本没下厨。既然没下厨，那就辛苦的吃菜吧。瑶瑶姐，这么大喜的日子，是不是应该喝一杯啊？同意。喝一杯。确实应该好好喝一杯，不过我们这次不喝酒啊，不喝酒。我来给大家调杯特饮尝尝。周翔，你去我屋把桌上的松花蛋拿下来。王明德，把皇上御赐的百年野山参和百年宫廷御酿取来。崔东鹏，你去准备一大锅温水。邓海川，你去仓库取蝶豆花和珍珠粉。蝶豆花、珍珠粉，这是要做什么？下面就看我的吧。今天就让你们尝尝我的特饮。一会儿。那个是我带来的松花蛋。叶佳肴特饮星宿耀银河。哇！大家快尝尝吧。春驴，看什么呢？这个汤很像我在黑风寨给你做的那碗粥。哪里像啊？越思念，越纠结。
是最适合喝这碗汤的地方。自由的船找到了可以停靠的港湾，然后写下放表。爱情是一次次的回味，深深沦陷，会脆弱，会突然崩溃，直到有天。风也将相互猜忌，都摧毁百炼千锤，成为你身体的荣美。是什么让我这么卑微？白天的时候，我以为我还没准备好，没想到现在心里是如此宁静。我也品尝出了所有你没有说的话。是一首委婉的歌，那最初相遇时光在交汇，还记得你最初针锋相对，充满了戒备，还记得我最初都无所谓，无心去理会。抬头看着满天的星河，日星空都在笑着，这一切都那么值得。看来是太补了。不许笑！笨蛋，这里是屋顶，你别乱动。好像有什么东西洒下来了。哦，